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欢迎收看《福氣來咯》。今晡日嘅來賓係以前有來過節目嘅老朋友，江灣農品嘅亞文同以上。也什麼呀？今日做嘅幾道嘅事情，也經歷過幾道嘅故事，到底係樣板嘅精彩呢？今日嚟邀請佢哋同大家分享一下吧。首先，先來分享我哋江灣農品嘅林亞文，亞文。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林雅文。接下來分享係我哋江灣農品嘅王以翔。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係格外農品的王以翔。哇，歡迎兩位哦！再一次看到兩位很開心，一下幾年都過去呢，兩位還是保持得一樣哦。謝謝。首先來請教一下亞文，第一講江灣農品以前在辦公室唔係更加入邊，你們更加喺台內現在在屏東的農業科技園區裡面。哦，你亞文，你兩位都係客家人嗎？兩位都是客家人嗎？我不是，我是高雄鳳山人。你以翔咯？我客家人，我阿爸是閩南一片的客家人，我媽媽是旗山新莊的耶。哦，係啊，咁見咧，就是想講印象地都係安尼。首先先嚟請教一下亞文，係講。人哋江灣農品佢係啲品牌，係啲公司嘛，有個名嘅係樣板類，人哋公司更加係啲做乜嘅？我們的品牌名稱叫做格外農品。那我們主要這個品牌的精神，就是希望透過跟台灣的友善耕作的農民，那優先採購格外品，來製作100%無添加物的食品。那借此當然就是直接減少食物浪費，然後再來也可以提升農友的收益。那格外農品這個品牌名稱裡頭有3個字，對我們來講就是包含我們的創業初衷，那這3個字就叫做格外品。那格外品，也許其實我們在外面演講的時候，其實還是蠻多人沒有聽過這個名詞。那這個名詞，我們把它定義上叫做市場規格以外的農產品。那在台灣，大家可能比較常聽到，比如說醜蔬果啦、NG 品啦、次級品啦，像這樣子的名詞。那我們也想透過來上節目，來跟大家有一個正名的運動，希望把這樣子的農產品，統一稱為格外品。那為什麼呢？因為主要有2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就是因為我們在產地，特別是疫情過後，其實有看到很多的蔬果面臨的狀況，其實不只是外觀的問題，還有其他產銷的問題。所以我們希望統一用格外品這個名詞來稱呼它，而不是只有外觀的美醜。那第2個原因就是因為鮮果它其實不是加工品，它不會每一樣都長得整整齊齊的好好的。那農民投注同樣的心力，可是一樣就是難免會有可能是外觀或者是因為其他因素而沒有辦法進入市場的農產品。那如果我們用比較負面的詞去形容它，我覺得對於農民的心血上面好像會有點不太尊重的感覺。對，所以我們就希望說，大家未來可以稱呼像這樣的農產品，我們可以一律用格外品來稱呼它，這樣比較中性的名詞。那我們在產地裡頭其實有把格外品分成3個定義。那這3個定義，我請玉祥來幫我們做一下解釋。好啊，玉祥，你同大家分享一下吧。好，格外品3種的方向都會講啊，因為水果一般都會用自強的禮盒裝出嚟嘛，所以講水果是國泰國細無符合上的禮盒的規格，都難出嚟。你會存下來，天你會講因為像我哋講嘅各處嘅長出來講水果，伊雖然粗，可是因為種嘅品質或是冇問題是好嘅，係買一種定義。第3種你會講供給跟需要失去平衡，像前幾年疫情和按嗰年以來嘅集團甜食，攏會影響到農產品嘅收成。好多3種方面的啲還有一部分是講我哋格外農品，嘛是像我哋客家人的習俗，珍惜食物的精神，我哋以前我哋先人諗嘅蘆薑菜有高麗菜乾有蘿蔔糕啦，如同樣的意思，其實我哋嘛是咧做一個珍惜食物的食農教育，是安尼。哎呀，冇想到其實我哋咧江灣品，我哋咧一個蔬果，其實像頭先亞文有講到嘅，就是我們其實沒有想說它其實唔好，它不是不好，其實超過我哋的標準，可能過大，可能過細，但是因為為了珍惜食物浪費啦，我同時做回來，像我哋老祖先做蘆薑菜，更加咧我哋都來做其他嘅東西，像果醬啦，其他嘅產品。講到有嘅，商品能帶過來係果醬咧，基本呢我看帶來係冇咁樣嘅東西呢。亞文今天帶來的是什麼？跟大家介紹一下好不好？很特別哦。對，今天呢，我們帶來我們在2020年底
研发的新产品，叫做台湾真水果气泡麦汁。哦，麦汁哦。对，麦汁。然后它总共有3个口味：百香果、柠檬跟荔枝这3个口味。哦，唔是上方的那种吧？不过俺们制作单位一定的贴心。不过既然不知道，那我们就来喝喝看。是。按下更加里面也个黑马个国家吧。它是你现在试喝到的是百香果气泡麦汁，那它是用100%台湾的百香果原汁，然后再加到白麦汁去。那一般我们其实大家比较常听到的是黑麦汁，那因为黑麦汁的味道比较重，就是如果跟水果混合的话，它没有办法带出水果的原味，所以我们选择比较清甜的白麦汁跟水果来做混合，这样子。哦，观众朋友，安尼头头啊，吃了一嘴之后，发现讲其他的米汤，虽然讲你还讲迄百香果，可是我刚刚喝下去，第一口的时候不像百香果呢，等到有个凤梨的味道，然后中间的时候中间又有失败个喇牌来的米汤，到后面的时候百香果的尾韵才出来。你能故意设计成这样子吗？有点像是综合水果加被干够力，不过真是好啉呢。应该是因为百香果跟凤梨可能都是酸酸甜甜的水果，也许再混合起来可能味道有点像。那再来是我们坚持不加任何香料，所以它一定是水果原汁本身的味道，然后我们透过比例的调整，让它跟水果的原汁跟麦汁做一个平衡，这样子。这个头头也有讲到，因为个胖麦白麦的那个酿造去落姜下嘛，所以它有一种没讲发酵啦，就发酵还是那样子的一个醇厚的味道在里面。可是又没讲太突兀，变成是说给是烘了的时间，它有它的一种会随着温度一种回韵出来。那种会感觉很特别，一个很特殊的口感。然后啊，可是我发现到一点，比如咧青贴咧，无嘛个甜味。这种无嘛个甜味又不是说它甜味甜哦，其实吃盐的这种甜味，唔像俺一般的那饮跟那杯饮料啊、凉啊个的是人工的那种甜味。纯粹在吃盐那里，种真是人某个班系统哦。对，主持人说的很对，就是我们这个主要就是强调我们不额外加糖，所以它的甜味就是来自于水果的本身的甜味跟麦汁的甜味，就没有再另外加糖了。你雅文，为什么你们当初在做这个产品的时候会想到说，台湾这么多水果，你们会特别挑这几款？其实我们这个水果气泡麦汁在2018年它有一个雏形，当时我们跟台湾另外一个文创团体叫台湾吧，那因为我们在华山文创有一个快闪的活动，所以那个时候有选了台湾5支水果跟台湾5个特有种做结合，然后那个时候生产麦汁，但是当时的口味跟现在口味完全不一样。那当时因为活动的关系，就是活动结束产品就销售结束了，可是我们一直觉得这个产品很棒。那一直到2020年的时候，我们开始大概做了一整年的研发，然后找出百香果、柠檬跟荔枝这3个，其实台湾就是自己的特色很鲜明，然后台湾人又很熟悉，又算是台湾的大宗水果，我们比较不用担心来源会有不稳定，或者是可能有断货的问题。那我们其实也是测试了很多水果，最后试了这3种水果，其实它跟白麦汁混合最能凸显自己的味道，然后又可以在不加香料的状况下是好喝的。难怪哦，其实也是记重来讲，其实都太贵舒适的。不过这样子喝下去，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有肉豆跟胖麦酱所以口味上可能会给大家一点小惊喜一种你们这个果酱，你都有喝过吗？系啊。你这个最后哪一句？百香果的重要嘅里面共用的。系啊。你怎么给我特别喜欢也嘅？因为酸酸甜甜，像甜食样的安尼，都解渴。安尼大家想法都差不多。人的安尼生活真的挺好吃。雅文，你们在推这个的过程当中啊，那几种水果其实个产地分别在哪？就它的产地是在哪里？百香果的话在南投埔里，就是台湾最重要的百香果的产地。然后柠檬的话在屏东，主要就是九如，也是重要水果产地。那荔枝的话，主要就是在台湾的中部中彰投这一带这样子。
啊，你唔能提做一个购价的时间，一个白麦汁落用它气泡饮的时候，那雅文你们过程当中就很顺利吗？还有没有遇到什么样子的挑战啊？其实就是前面试了很多种水果，那有一些水果，因为我们希望它最后是麦汁。不是纯粹的果汁嘛，所以我们为了要符合这个水果的原味，不加香料，可是它要跟麦汁混合，然后是一个好喝的状态。其实中间测试了非常非常多水果。那因为很多人问说，为什么没有凤梨？为什么没有芒果？但是呢，就是在测试的过程中，水果本身很棒，可是混合起来实在不好喝，所以就被我们淘汰掉了。然后再加上我们这一支是找专业的代工厂，那其实代工厂要找到符合我们的标准，然后又可以在无添加物的状况下去生产出我们要的产品，然后保存期限就可以符合我们的期待，我们也是花了蛮长的功夫的。那因为说要给都某加这种罗桶啦，也要讲加嘛个额外的食品添加物嘛，那它在保存上会不会怪困难啊？因为专业的代工厂它有经过一个完整的杀菌的过程，所以它的保存的效期有15个月。哇，那种安好的个产品，就像我们之前做过的个各种嘛，加上一个气泡，你们迄尾也有因为安尼，银行有回馈，你们讲几道的某种用的食谱啦，或者是一些特殊的回馈，一种有客人安尼同能反映吗？有，因为大家沙味上因为因对结外片有低的有低压的观念的啊，真实来使用嘛，感觉讲品质过好，嘛甲一般的水果无买差，所以因认为希望除了各种和气泡买食，可能咱的未来还没做得推出更多的商品，不一定做得选择。观众朋友。原来港外片和一道无香的水果可以做出按到安好的产品呢。不过除了做到安好食的产品之外，其实还有做无香的事物哦。咱休息一下，继续同大家来分享。前面有讲到，雅文佢哋除了用正向的精神来生产好的产品之外，佢哋还做了几道的事情。到底係哪道的事情呢？繼續嚟請教佢哋吧。以上前面也有講到，能用正向的精神生產好的產品，還做了幾道的父母，就像同一個企業來合作一件事情啊。能到底同企業合作乜嘅事情啊？可以同人哋分享一下冇？像我哋有觀察到，今時企業其實最重視 ESG 的東西。因為要希望在因的公司的營運的流程，還講啊採買的食品，還講合作的對象，攏有啊咧 ESG 的成分在。像我哋結擺農品的商品，我哋本來都有符合幾多項聯合國的 SDG 永續發展目標，所以安尼配合都有滿足到因的要求，好像還講啊希望介我哋。結擺農品採買安尼，結擺品的話，做得去，咱哋嘛做得提供相關的數據俾伊人。好像比如講，伊個人賣結擺品，如做得做伊個換算，伊人是媲面1道結擺品的浪費，講伊人是增加農民多數100%的收益，講做得換算咗，伊準1道數嘅，好像安尼服務。安尼司機，安尼跟人合作的企業，攏做得相依比因的ESG 報告書領導，就是其他企業都有咧規範，係講，佢能要達到有1道的 ESG 環境保護一個標準，佢能對佢能企業形象來講啦，佢能運行的出行來講，同其他單位合作也會看一個標準，錯冇？錯。難怪佢能會同人合作，能同佢合作到底有哪道的案例？要問，那這些案例你可以跟大家講一下嗎？好。
我们在2020年的时候，就是台湾疫情最严重的那个时间。其实那时候因为台湾很多农产品出不去嘛，因为等于国际的贸易都暂停嘛，疫情期间，所以那个时候台湾其实就有蛮多的农产品有滞销过剩的问题。那过剩就会造成农产品的崩盘。那我们那个时候就有看见这样的状况，然后去找了我们前一年有合作的一个友好企业叫中国人寿，然后跟他说，你们本来就有长期在资助一些偏乡的小校啦，或者是一些非营利组织，那有没有可能由企业来透过格外农品做一个媒合的角色，去跟农友采购？那采购这些过剩的格外品，那可以再捐助到他们原本就有支持的这些小校啦、非营利组织里头，这样子。那中国人说当时也很阿莎利，就直接答应了我们这样子。所以我们那个时候，比如说他支持的小校，比如说这个学校的小朋友总共有30个，那我们就用双周，就是先计算小朋友1周，然后他们如果要吃到1顿鲜果的话，那大概我们应该要寄多少的鲜果过去，然后再用双周配送的方式。所以我们大概配送了3-4个月，然后也让在疫情期间大家的采购的预算比较紧缩的状况下，让偏乡的小朋友啦，跟公益团体里头这些被服务的人都可以吃到台湾新鲜的蔬果，这是一个案例。那另外一个案例就是我们在去年也有配合台积电，他们在疫情过后，睽违了3年，终于再次举办了台积电的运动会。那它在新竹是一场非常盛大的运动会。那个时候我们就是台积电里头的内部的员工，就邀请我们到他们一个 ESG 专区，然后去贩售我们的商品，可以让台积电的员工透过购买商品多多认识我们。那他现场也有一个脚踏车连结果汁机，也就是说，如果员工想要喝到一杯果汁的话，他必须先运动，先骑脚踏车，然后透过打果汁的方式来享用这杯果汁。那现场打果汁的这个鲜果也是采购格外品，所以他们在现场也可以知道说，原来其实格外品虽然可能不那么漂亮，或是规格不如市场的期待，可是其实打成果汁那个美味的程度跟营养的价值其实是完全没有减分的。那虽然说其实企业都重视这个 ESG 嘛，那在这样子的合作过程当中，会不会有一些理念上的差异，或者是需要磨合的部分，会让你们有一些觉得困难啊，或者是有挑战的？其实我觉得，近年来企业就像刚刚玉祥讲的，就是大家越来越有永续或是有 ESG 的观念，所以其实蛮多企业来，他就会直接就是因为看中我们是在做这个所谓对解决社会问题这个面向的社会企业而来跟我们采购，那他就会更在乎我们看见了哪些社会问题，然后怎么解决，然后他们可以怎么参与，比如说他们可以带他们的高层的主管到产地小旅行。去实际了解所谓格外品的状况是什么，或者是我们的人可以到企业里头，可以帮他们做一些员工的教育训练，去跟他们分享说，其实格外品有哪些状况，然后有哪些我们是可以充分再利用的。原来啊呢啊，以上做这个事情，除了同企业来合作之外，除了这个企业以外呢，还有其他合作的单位，也係講學校的啦，其他的機關團體嗎？有俺哋。我哋方式，我哋會用舉辦演講嘅方式，來進行。喺部分我哋都分做幾多部分啊。第一部分，我哋會去倡導講食農教育，不然我哋會比年底講一啲水果，從農產地到我哋食飯嘅產作，會經過一道浪費，運用嚟解決啲浪費嘅問題。像前幾年疫情，跟極端天時造成農產品生產的問題，買賣嘅問題。像第3點，如食品標籤的部分，也是我們貴重視的。現在因為有啲觀念買東西會看食品的標籤的標示，可是大部分咱重視講內容物，也講對熱量較在意的，講太口的看熱量，也講鈉含量，可是其實我哋上嘅大部分，它講是個印度嘅食品標籤嘅細節，所以我哋看到啲細節，我哋伊能觀眾也講明白啲東西，伊能對你買東西嘅時節，商家伊嘅
宣称咧讲啊，商品咧效果啦，啊，迄讲假使有合理无合理，因为咧判断咧标准哦，安尼嘛对贵嘅士农嘅教育嘅进行是有帮助嘅。像安尼也有企业啦、机关团体吼，迄几点来请人，也喺唔能自家要去请，也有机关讲，人哋有提供，也有服务吼，人哋可以提供本地，迄有安尼附上吗？哦，有安附上啊，像嘛有18企业，其他企业因呢希望人哋做的提供其他服务，比如讲啊手作、吼手作甜点的服务，吼像人哋时间北部、中部、南部。嗰度有人哋個友好嘅同路嘅伙伴，都有做一種配合。啊，像人哋嘛有18其他嘅合作嘅，本來都會做，比如講啊，手作嘅甜點嘅體驗。好像啊，講近邊有一個從事是本地北部，可能都會用人哋嘅外農品來主攻啊咧內容嘅部分，啊，可是現場是做啊咧體驗，都會搞本特別嘅伙伴來進行啊咧。哦，原来安尼。那这样雅文，除了说像这样子跟企业啦、机关团体是呈现这样子的服务之外，那小农呢？小农会跟你们去连接，说他们也希望你们提供给他们什么服务，或者是什么样子的帮助吗？跟农民的部分，一部分是我们也有做直接的，就是大家如果希望直接采购鲜果而不是加工品的话，其实我们在我们的官网都有直接上架我们的农友，就是在产季的时候会上架他们的鲜果，那跟大家介绍说他们有是什么样的产地的管理方式啊，然后有取得什么样的验证，这个是农友跟我们在直接采购格外品变成原料之外，我们也有直接做鲜果的那个。采购的服务，这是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如果有企业想要做产地的小旅行、产地访视，想要多了解我们在产地里头的工作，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可以联系在产地内的在产季内的农友，然后带企业去做一个小小的深度的旅行，这样子。所以听起来你们是一个平台，那不单只是做一个连接生产。端还有提供这个服务端，那这个服务端就很包括很多，就甚至像小旅行啊、讲座甚至帮农民去做一些服务或者是推广这样子。那你们还有提供其他的服务，比如是说学校的演讲这些时间的时候，有让你比较印象深刻的吗？比如说学生的回馈啦，或者是其他人的回馈，让你有想说，原来我们还少做这一块，可以多做一点，有这样子的案例吗？其实我们蛮常受邀到大专院校或者是高职等等的学校去演讲，那可能是分享我们的创业的历程，或者是分享刚刚有提到可能在产地到餐桌有哪些食物浪费的问题，那我们可以得到什么？我们可以提出什么样的解决方式？那我觉得比如说像现在高职就是一个大家在探索职涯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过去有跟比如说北部的高职。他们有合作，用工作坊的方式，就是可能用演讲会后带领他们去思考，可能可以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解决在产地的食物浪费。然后在几个月后，他们就会有形成一个成果展，然后告诉我们说，他们经过这个课堂的洗礼之后，他们把格外品也许形成什么样的食品，或是其他的形式展现出来。原来安尼啊，以上。那底下讲，你们公司的品牌啊，去做一个类似于讲沙飞企业的工作嘛吼，会唔会有人讲，你们做一个沙飞企业嘛？做其实追求的係一種沙飛的服務，唔係講太重視一個利潤的部分。你們的家私啊，嘛個送個小啊，跟你們合作的時候，會唔會有一個單筆同你們講安尼？其實啊咧部分吼，我哋都想到一個事情是安尼，其實。雖然講我哋沙飛上對格外品是有較多了解嘅，可是我哋嘛看到有其他嘅加工業者嘅品牌，伊可能會講想做各種嘅用嘅格外品，種花伊來推廣，伊能去解成家講伊能用嘅水果是較好，品質較好，較強嘅水果，其實我哋感覺講種花伊其實對我哋農友攏規模好啦，因為農友是安尼，伊能用強嘅精神，強嘅成本，強嘅時間，伊能當然希望做得種出來嘅水果，強講強嘅，強講好嘅品質，強講做得賣到個好嘅價值，冇人，我想講要種出嘅外品，可是
农产品唔要讲啊，像加工品讲，伊无可能一模一样诶，生出来无可能一模一样嘛，所以是无法度避免的事情啦吼。过来如果讲啊，咱合作嘅农业嘅对象，其实嘛过度是对土地友善耕作，讲啊，注重有机嘅无控农药嘅，讲啊产销履历，部分其实因为拢过认真伫因嘅农业嘅专业上，来做件事情。其实因为做农事个事情，本来都会有伊个专业，又会靠伊个能力，还有看天公雅士班，像安尼极端天后按多年以来，其实农民安尼农友，许多个挑战是过大个，但都希望讲莫个阿种去对各位品讲无优先的发言来影响到因个安尼。系啊，观众朋友。我们今日啊，都有一个精神，有一个理念，利用今日这个行通啊，去渐渐的改变大家对一个工艺品一个想法。不过除了以外，还有哪条精彩的故事？随便茶休息一下，莫走开哦，继续来同大家讲哦。我们今日的品牌除了来生产好的产品，服务也到企业啦、农民。除了安尼，今日还做哪条的事情？谈讲啊，今日你都要宣传一个精神，今日还做特别的事情哦。系嘛个事情呢？请教一下以翔吧。以翔，你看之前呢宣传啊，有个品牌喺睇明路方有个面书啦，甚至于讲拍个样片、短片嗰度。谈讲啊，能为到要宣传其他的精神和其他内容，能还特别的有乜个？Podcast 有个东西，到底係做乜嘅事情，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冇？像 Podcast 嘅部分，我哋會去講我哋貴公司嘅理念，比如講我哋各位農品，一開始會看到各位品啊咧問題，是你一間公司，行人重視嘅食農教育，個跟食物嘅浪費嘅問題，個像我哋安尼疫情啊，係講啊，極端天時嘅變化。影響到台灣農產品咧，安尼影響，因為安尼部分其實是他家人，如像現在因為國大攏喺農家子弟除了第二代、第三代都講無機會去重視安尼問題一般我哋看到嘅媒體節目嘛，國說講到部分嘅事情，可能我哋都經過安尼方式，來去做安尼，然後來對出我哋各位農品嘅商品講安尼理念嘛呢。要問。刚刚玉祥讲的那个 podcast， 我们知道它是类似于广播的一个方式嘛？那为什么你们会想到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推广所谓这个品牌的精神啊这些的内容？其实我自己本人在蛮早期就开始听 podcast， 然后 podcast 上面有很多各式不一样的主题，那我觉得很适合你可能通勤的时候啦，或是开车的时候都可以听，吸收一些知识。所以在我心里本来就一直蛮想要拥有格外农品自己 podcast 的这个想法。那只是说，我觉得做任何自媒体都是这样，就是你一旦开启了，你就要持续下去，然后有坚持，然后越做越专业。那因为担心自己不够坚持，所以其实一直有想法，但是一直没有开启这个节目，就是真正开启属于格外农品自己的 podcast 的节目。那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就是又跟员工聊起这件事情，他说好啦，那不然我们就来先开启第一段，我们第一集来谈看不见的浪费。好了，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就从工厂常常在做，就是大家很受欢迎的蛋黄酥。那这个蛋黄酥里头呢，大家都吃蛋黄吃得很开心，可是不知道其实有蛋白、咸蛋白就这样在工厂里头被浪费掉了。那时候我们就从这个契机开始。那开始之后呢，我们就觉得一定要定期更新。本来一开始大家很没有志气，说1个月更新1次就好。但后来呢，就想说不行，一定要坚持下去，因为有很多人开了 podcast 的节目之后，就是有一更没一更的，然后慢慢的大家就会把这个节目给遗忘掉。后来我们就给自己一个目标，叫做1个月每一个礼拜要更新2次，就是每周2跟周5要固定更新。所以这样子的时间喊出去呢，对我们来讲虽然是压力。
可是也是动力。那从第2集开始，我们就是回到我们比较熟悉的这个创业的相关主题来做，就是不管是聊创业的资金啦、资源啦、人事管理这些比较硬的题目，或者是聊一些比较轻松的，比如说创业跟家庭生活怎么做平衡，那或者是跟时事结合，比如说怎么看司法判决书啊，那哪个通路可能有一些状况，那我们就在 Podcast 里头去把自己跟通路洽谈的经验放在里头，然后跟大家分享。那录到现在大概多久了？我们应该有30多集了。哇，那这30多集里面，雅文有没有你印象深刻的一集？就是谈到的内容比较深刻的，或者是说是你自己特别想要推的？我印象有一集，就是我自己一直蛮想聊，就是我们有另外一个跟我们同时期创业的品牌，那他们跟我们同一年创业，2015年，然后这个创办人的女生，她在2020年一样跟我一起，就是我们在很接近的时间生了小孩，所以我们其实在创业跟育儿的时候，那个遭遇的状况都是很类似，而且我们2家都是夫妻创业，所以一起创业的过程中又遇到小孩出生，那小孩出生之后，我们的不管是在工作上面节奏的调整，或是生活的调整，都面临很大的挑战。所以那一集就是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有别于其他创业比较硬的题目，就是告诉大家要怎么找资源之外，我们来聊聊用2个创业妈妈的角度来聊聊看，我们怎么在创业的过程中把小朋友也带入我们的创业日常，然后也让小朋友知道说，爸爸妈妈到底在做什么，尤其是我们做的事情，其实又是跟社会很紧密相连的，对这个环境永续有帮助的。哇，听起来就很有趣。那谈红来都是鬼神奇，因为人哋底下讲，一般来讲啊，工作职业妇女那个部分，迄对女生来说，什么来讲，迄个困难的事情，在工作上挑战也比较大。啊，你以上，所以录这个 podcast， 迄讲角度也要睇6角度啊。其实部分拢是雅文咧处理角度啦，可是我可能会和去那里有会形成咧讲礼拜的主题是乜嘅，也会帮忙请资料去做一个调整啊咧。都等于讲做一个幕僚的角色都错嘅，主题啦，人睇书上，等下有某个资料，人睇录 podcast 的时间，一摆都录比好，行讲有可能分摊安尼来录噶。其实头先我们有讲到嘛，我们录30多集的。一开始万事起头难啊，我们对阿咧嘛魔术师，所以路会跌跌撞撞。可是因为因顺路渐入佳境。你人睇6个 podcast， 我有其他嘅问题，比如讲人器材啦，也就3P 吼，我继续在更新，也係講人用最簡單嘅3P 來錄一個 podcast 的。我們有阿咧想法，可是嘛要看我們 podcast 向後邊經營嘅方式跟甲帶來嘅效益安尼。講到鴉片以上，人兩位啊，都後來都現場，一段時間人想請教一下。那在這一段時間底背，人都各有本自己有咧各有成就感，也係講被認同的感覺。是什麼樣子的情況下？以上你自己有冇？有，就像我們講，我們對2015年都冇10年嘅嘛。係啊。所以我們會釋出演講，和我哋講是農教育嘅重要，嘛有幾多太專業後嘅教授和相關嘅卡片，如果感覺講我們是幾正派嚟做事情，所以伊哋嘛會希望。和我們帶領咧學生咧，和去看農產體實際去幫年輕人做的底啊，伊能講無法度，伊能講無機會了解到嘅阿咧資訊。我哋會咁樣講，其實我哋對阿咧按到學生嘛，甚至一定嘅影響力都咁樣講我哋嘛為阿咧啥去做一把事情。雅文，那你呢？這被認同或肯定的時候是什麼時候？我觉得有一个小故事我蛮感动的，就是我们在创业初期，因为我们都是农业的门外汉，所以那个时候就是上网啊，或是透过其他认识的朋友介绍去认识我们现在长期合作的农友。那我们那个时候跟某一位农友合作了2-3年，那后来这个农友在当时他就遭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他跟另外一个餐饮的品牌合作，那这个餐饮的品牌买了很多他的农产品，可是对外宣称
称它完全都是跟这个农友合作，就是拿他的农产品来再制成加工品，可是实际上有做混充这个动作。那这个农友当时其实就很不高兴，所以他就一竿子打翻一船人，觉得你们加工业者都是这样，都是不诚实的，拿我的招牌在外面，可是事实上却做一些混充的动作这样。那当时老实说，我们规模也小，那要解释也解释不清，所以我们就是继续坚持我们的理念，做我们的事情。那这件事情经过2、3年后，这个农民的第2代就有一天跑来找我，然后就跟我说，前几年他的父亲这样对我，他跟我说不好意思，跟我说对不起。他说经过这些年，他知道我们其实一直都是诚实在做事，就是我告诉消费者我是跟哪个农友合作采购他的原料，唯一采购，我就绝对不做混充这件事情。所以只要有他的消费者在产季过后，然后还想要跟他买他的农产品，那他就会说，那你去找格外农品，因为格外农品所做出来的加工品都是100%使用我们家的原料这样子。观众朋友，哇，今日好彩有2位我哋老朋友来到一片，再一次分享按到安好的故事。就像我们今日的精神强强，有好的内容就会有好的出路。哦，不管係做哪條嘅事情，希望大家可以學習佢哋嘅精神咯，支持我哋自家台灣嘅產業，不管係農業啊，也係講其他嘅產業也好。哦，再一次今日請感謝2位亞文同以上嚟到我哋節目底部分享按到感動嘅故事同精彩好嘅產品咯，多謝你哋，謝謝你們，謝謝，多謝主持人，多謝觀眾朋友。希望大家可以一起多多支持台灣的農產品跟農民。好哦，坐到更加有個位上年末呢，大家加嚟聽聽先生運動一下吧。希望我哋歡喜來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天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